Hello，大 Hello，家好，欢迎来到 GL Diary，我是 Celia。我是 Sharon。视频开始之前，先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的喜悦。嗯我们的大三第一个学期已经开始了，就嗯在录制视频的前一天。嗯那当天呢，我们也收到了奖学金的结果通知。嗯，我们从之前的3等奖，就现在荣获了就是1等奖和2等奖。嗯嗯，在这里呢，也非常的感谢学校的老师们，还有辅导员，也感谢中国政府奖学金对我们的鼓励和对我们的认可。是的，这真的是非嗯常感谢。那么也在这里呢，同样想要鼓励屏幕前的朋友们，也可以尝试着去做一些自己一直想要做的事情。努力不一定是成功的，但是它一定会有收获。当然，我们也就是预祝大家所有的尝试都一定能够成功。好，那么现在正式开始这一期的内容。今天的视频呢是之前申请大学系列的一个后续，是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当时出国前的一个准备工作。我们总结了以下4个方面，分别是医疗准备、出行攻略、出发前、落地后，还有最后的心理准备。嗯，第一点就是医疗准备，我们建议是除了常规的体检之外，大家可以对自己的消化系统、生理器官还有视力检查。还有一个就是关于过敏源。对。那么为什么要建议大家去检查以上4个方面呢？因为基于我们的经验来说，就是我们认为这个消化系统和这个生理器官呀，都是不论男女吧，都是容易出现问题，然后又容易被忽略的。尤其是出国之后，因为饮食文化的不同，嗯然后可能是先天性的原因，或者是后天性的饮食习惯，都会造成消化系统它处于亚健康的状态。对。嗯然后生理器官呢，它是更加容易出现问题，又更加容易被忽略的。对。一个人的个人卫生呀，他的饮食习惯呀，有性生活呀，哪怕是没有性生活呀，他都是会出现这个生理器官疾病的。为了免去之后有一些不必要的麻烦吧，所以建议大家尽量就是在出国前就去做一个详细的检查。就是如没有问题的话呢，当然是最好的。那如果有一些小问题、小毛病的话呢，也就提前的该吃药吃药，该治疗治疗。就是因为小毛病它日常中可能会容易被忽略，但是拖到你出了国之后才出现症状，它可能就是已经挺麻烦的。对。而且你很可能出国在外一个人，你还要去看病，就会耽误一些你原本的行程，而且会很无助。对。在这里也要额外的强调一下，尤其是对于一些生理健康上的检查项目，就是建议大家不要抱有这个羞耻或者是抗拒的心理。不管是心理层面的还是这个道德层面的，对。都放轻松，保持这个理性的心态。因为都是为了健康着想嘛。第3点的话，就是建议大家去检查一下你的过敏源。那这其中就包括对药物和食物的过敏，因为大多数人他其实是不知道他对哪一些东西过敏。对。然后又加上就是各个国家的饮食文化不同。对。那就是你也不知道可能对他的东西过敏，但是因为你没有知道，所以它就是可能会产生一些不必要的问题。对。所以你可以去检查一下你的过敏源。对。那也包括是对药物的过敏情况。对。那最后的话就是建议大家去检查一下视力。去看看一下你有没有近视、远视还有散光的问题。因为在出国之后，尤其是学生，他基本上90%的时间都是会对着屏幕。就电脑的屏幕啊，然后手机的屏幕。对。每天都是一直在重复的使用你的眼睛去看那些就是屏幕，所以它对眼睛的伤害很大。那大家可以去检查一下。因为出国了之后再去做检查的话，你可能就是在镜框上浪费的那个金额会比较大一点，所以就提前检查会比较
好一些。那如果你检查之后没有以上这些问题，那也可以就是准备一个防蓝光的眼镜，或者是防太阳光的眼镜。因为它们可以起到一个保护眼睛的作用嘛。对，就可以预防你不会有近视啊、远视啊这些的问题。然后最后一个在医疗方面的准备呢，是关于常备药。大部分人是出门的时候，是应该都会带药，反正我是会，我们都是会的。对，我们都是会的。但也有可能有的人他平时就是不太吃得上药，就是他可能就是身体不容易出现一些小状况，他可能就没有这个带药的习惯。但是我们觉得有必要跟大家强调一下，如果你有一些必须药啊，比如有的人像我有鼻炎，这种必须的药物就一定要带上。一方面是你因为出国嘛，你不知道就是当地他们用药的情况是怎么样，你也不知道你就是出现状况，你去买的药你吃不吃的习惯。所以最好是你出国前从自己家里带一点药过去，像应急的感冒药呀、咳嗽药呀、退烧的呀，然后像助消化的马哈皮 C 呀，这个活血化瘀的通血瓦呀，西亚库，这些药，就是可以带一个小装的旅行装，对，就会方便很多。就是你不一定能用得上，但是我们觉得就是不能没有吧。对。然后是关于出行攻略，这个呢是分为2个部分，一个是我们觉得非常有必要做好准备的，另一个呢是就是针对于学生，然后是你有空的时候可以准备一下。首先必要的准备呢是基于衣食住行等4个基本需求，一共有以下的几个点。第一个是求救电话，你目的地的求救电话，像报警呀、消防呀，还有这个救护车呀，这些联系电话是非常有必要就是提前知道且提前记好的。第二个是大使馆，如果你有什么情况需要联系大使馆的话，你必须要知道他的联系电话或者他的 email，或者说是他的这个详细地址和网页的链接。如果你去的目的地没有相关的大使馆的话，你也需要提前知道，你可以通过联系其他地方，就是哪一个地方的大使馆呢，得到帮助。第3点就是地图，大家可以去提前的搜索一下自己的目的地、落地地和居住地的城市地图。地图的作用的话，它其实是可以让你提前的了解到你要去的城市或者你的目的地它的周围有些什么，然后它的城市布局是一个什么样的样子。对。然后还有一个点的话，其实就是大家也要学习怎么使用地图。对。这里建议大家目的地和落地地分开的去进行了解，是因为有的人他可能是转机，就是他落地的地方其实并不是他的目的地。对。第4点的话就是交通，首先你去了解一下你要去的国家，它有几种交通方式，也可以提前下载一下对应的 APP，然后可以了解一下它的交通路线，因为大多数国家我觉得地铁路线和公交路线是非常的广泛使用。对。那也可以去下载他们对应的 APP。对，就每一个国家它都有不同的软件，对，大家可以去搜索并下载一下它相关的一些软件，并且就知道怎么使用。一般一个城市和另一个城市的 APP 都不太一样。对，至少我们在中国是这样。对。第5点的话就是天气，它的作用的话主要是让大家能够方便的安排自己的行程。大家可以在出发之前前几天就开始看一下天气预报的情况。然后也方便整理你的就是衣物。第6点呢是关于这个支付方式，不同国度他们的这个使用的支付方式都不太一样，那取决于你要去哪里吧。
但是大部分地方现金都是可以用的。但你如果说觉得现金不方便，可以提前了解一下当地就是手机支付都是怎么样进行的，是用什么 APP， 是可以连接什么样的银行，或者说你能不能自己先提前注册好。最后第7点，如果你是学生，是出国去留学的话，我们建议你提前跟学校了解一下你居住的这个公寓它支不支持你做饭，然后他们当地的法律支不支持你就是以留学生的身份去打工。这2个看似它好像不是很重要，也没什么关系，但是他们都跟就是钱有很大的关系。一方面是就是这里要跟大家强烈的建议一下，你出国一定要先学一下做饭。因为你如果自己做饭的话，就是日常花销会小很多。再加上如果你还可以出去打工的话，你的经济情况就会相对稳定很多。在知道可不可以做饭和可不可以打工的情况之后，你再进一步的去了解一下当地的物价，这个是为了方便你去规划自己的花销和准备你的备用金。然后还有几个是有空可以安排上的，但主要的话还是侧重于学生。首先是你可以下载并且熟练的运用 Microsoft 的全家桶，包括 Word、Excel、PowerPoint 或者是 WPS。然后是你需要掌握一下怎么有效的使用 AI。然后市面上也有很多强大的 AI， 大家都可以去摸索试用一下。那最后一点的话，就是大家可以根据自己学习的专业来学习对应需要的软件。那比如说我们是设计的学生，那我们就要学习很多关于设计会用到的软件，比如说 3D Max，比如说 CAD 还有 SketchUp 等等。对，大家也可以去了解一下，然后并且提前学习。那这样的话就在之后就会轻松很多。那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点就是大家可以根据自己去的地方，然后看一下对 VPN 有没有需求。那有的话大家可以下载一下，它有收费的也有免费的，那大家可以去网上就是搜索一下。对，就是会有很多很多的。如果大家实在找不到的话，也可以在评论区问一下。对，我们可以分享一下。对。然后我们来到了第3个分享的点，是有关于出发前和落地后的准备工作。那么出发前一定要把手机、护照和现金这些东西要贴身的带好，要贴身携带。贴身携带不是说让你把它放在你随身背的包包里面，而是贴着自己的身体，就是说放在裤兜里啊，但是这个裤兜可能是要比较深，不然它也会就是容易掉出来。对，就是说你到哪儿它就一定随手就能拿得到的地方。然后呢就是要带一个小本本。这个本本里面写什么呢？就是你可以把它当备忘录。有的人可能会记不住一些 website 或者 ID 的账号和密码，你可以把这些东西写在里面。然后还可以写你的紧急联系人、电话号码呀、email 啊这些。就是把它当成一个备忘录来用。那有的人会说我也可以把它这些东西记在手机里面呀，但是呢就是手机它会没电，但是本本不会没电。所以就是要而且就是提醒大家，好记性不如烂笔头嘛。你再怎么就是觉得记得住，也要留一个保障，写下来会更安全一些。然后在出发海关填写紧急联系人的时候，也建议大家填2个，因为他们一般会要求写1个，但是你写1个以上也是可以的。那么建议大家一定要写2个至少吧。一个呢是你出发当地的联系人，他的联系电话和 email。另一个呢是写你落地当地的联系人和 email。比如我当时写的出发当地联系人是我的家人，
然后我落地当地的联系人是我的辅导员。对。最后一点的话就是安排好落地之后的行程。如果有人来接你的话，你可以告诉他你会从哪一个出口出去，让他在那边来接你。还有是，你可以自己坐公交、地铁，到达你的目的地。最后就是落地之后，其实你落地之后就不需要再准备其他的一些东西了。对，因为如果你把以上我们之前说的东西都准备妥当充足的话，落地之后其实是没有什么大问题额外的，对，就没有什么额外需要去准备，也没有什么大问题。你最重要的就是要保持冷静，因为很多就是因为有些人他就是落地之后，因为到达一个陌生的环境里面，他就会非常的局促，会慌张。但你只需要就是保持冷静，然后看着路标一步一步的跟着走，然后你就可以找到它的出口。对。然后就按着你原本的计划，该搭车就搭车，该上地铁就上地铁。对，就不要慌张。加油加油。然后呢，就来到我们今天分享的内容的最后一个部分，也是最重要的一个部分吧。就是心理准备。那为什么说心理准备很重要呢？因为我们总结又反思了一下，发现这个心理准备啊，它其实是基于你对一个事情的认知所产生的。也就是说，你如果对这个事情的认知是有偏差，或者说是跟实际不太相符合，那么在这个事情上，它如果出现任何状况或者问题，你对它的理解和处理的效率都会有很大的影响。给大家举一个例子，这样说着有一点抽象。比如说你出国前你在查攻略的时候，你没有搜索到关于他们海关严格的这一个信息，也就是说你没有 get 到他们海关其实是很严格的，那么你就上了飞机，落了地之后，就会很容易惊慌失措，因为你压根就不知道他们海关是挺严格的。对。那么也就是说，你的认知里面没有这个事情，但是那么如果出现状况，它就是一个突发事件，你对它完全没有准备。你的脑子里是空空如也。所以说你对一个事情的认知是对你在相近之后，如果出现状况了，你对这些事情的拿捏程度和你的这个处理方式有很大的关系，是起到决定性的关系。要怎么去建立一个好的心理准备呢？就是去网上搜集他的所有资料，就是多多去收集。那在收集的过程中呢，你会看到一些就是非常非常多的信息。你要对他们有一个理性的认知和判断。对，有一个就是自己的一个判断吧。对。就不要盲目的去相信。对。尤其是负面信息，比如种族歧视、肤色歧视，然后安全问题等等。对。那首先，种族歧视和肤色歧视的话，在一般情况下是不太可能会发生的。对，大部分的人会对你保持一个好奇、友好的态度，来上前跟你聊天，然后包括是询问你是从哪来的，什么对，就等等一些的问题。如果你真的遇到了这样的情况，就是不要激动，不要应激，就是不要去发生冲突。因为其实这个歧视的行为，如果你遇到了这样的情况，也不要激动，就是很愤怒的反击。对。其实这个歧视的问题，主要还是双方对彼此的文化，就是没有给予到相应的尊重，对和理解，所以就是产生了很多的分歧。对，就是会被激化之下，就会变成大家所熟知的这种，就是排外啊，对，就是这些问题。对，那如果你遇到了的话，你其实是可以就是无视它。对，或者是你不理他就可以了。对，排斥你的行为，你就是能做到的，就只是
尊重吧，对，嗯就是不要去激化这个矛盾，嗯你给予他尊重之后，你就远离，嗯对，这样的话就是会就是可以很好的调节这个问题。嗯最后的话就是治安的问题，它其实，在一般情况下，你不要贪小便宜，也不要就是没有基本的安全意识，嗯然后在出行的时候不要去人少的地方，然后在打车的时候，你要去用正规的渠道平台，对，来打车，那就可以大大的降低你的安全性风险，对。最重要的就是就不要贪小便宜，尤其是你出去玩的时候，住酒店，你尽可能的就是，宁愿花多一点的钱去住那个连锁的酒店品牌，也不要去找一个便宜的，然后你也不知道它是什么样的，因为现在网上它其实是有很多就是照片跟现实是不符的，对，所以要特别注意。以上如果你在网上搜索到了就是很多的负面信息，有的人可能他就会被吓一跳，就觉得那我是不是就不应该去这个地方，甚至说我就不去了吧。那我们这边是觉得你如果只是仅仅在网上搜索到了一些负面信息，他就能够把你劝退的话，那这完全不值当。对，因为就很可惜，对，它并不是说你出了国才会遇到以上这种治安问题呀，这种歧视问题呀，并不是。你在国内难道就没有吗？也有。比如说歧视，你可能是属于大群体，所以你感觉不到被歧视，或者说你没有关注到就是这个歧视问题的存在。其实它哪里都有，包括治安问题，它更是都有。就是任何国度你都不可能说它某个地方就安全，某个地方就一定是危险的，不可能。所以就是你只要做好准备，查好攻略，不要让自己的大脑处于无知的状态，就一般不会存在危险。对对，然后要有基础的安全意识，不要就轻易相信别人。最后一个点就是。你不论是出国留学还是工作还是去旅游吧，都必须要有的一个意识，就是你身为你到了就是你到了国外，你对于当地来说你就是一个外国人，你的言行举止都是象征着你的祖国的。就是建议大家要有这个意识，因为很容易就被人指着说，如果你言行不当，就很容易被人指着说，你看那个人哪来的。好什么什么呀，就很不好。对对对，然后就是要对外来文化要有一个接纳的心理。就是刚刚也说过，你可以不理解，但是你一定要保持尊重。对对，因为在别人看来你很可能是一个奇葩的存在，但是就是大家都不要相互存在那种就是批判性的看法。就是还是那句话，你可以不理解，但是你必须要保持尊重。对，就不要去跟别人在这种文化上或者是就是文化上吧，产生任何的歧义或者说冲突。对，对，也不要去抨击人家的文化。对，那很不礼貌，真的很不礼貌。对，有关于这一方面呢，其实大家在出国之前就可以开始有一点小准备工作。你可以上 YouTube 上去查很多就是国外的一些，比如某几个固定的国家吧。当然也是要取决于你去的地方。首先你去查一下你去的目的地他们国家的一些风土人情啊，饮食文化呀，然后如果你是出国去留学的话，那你可能这个涉猎范围还要更广一点，因为你们那里都是留学生，都是外国人。对对，像欧洲的一些饮食文化，他们的风俗然后还有很多非洲的呀，然后亚洲的呀，美洲的呀，都是很有趣，然后又你就当看个乐趣吧。还有一个方面就是音乐，因为你出了国，尤其是你工作或者是尤其是留学吧，你学习之余肯定还有很多时间是在跟同学聚会 social 上。
就是社交嘛。你如果对这种就是年轻人现在就是现在比较流行的音乐和就是年轻人喜欢的音乐不太了解的话，你跟就是同龄人可能就话题会相对少一些。如果你提前就是能够熟悉一下的话，那你可以以此为媒介跟别人就是搭建一个不错的社交桥梁。对对。它其实音乐，我觉得它是一个能够最快速去搭建一个社交社交桥桥梁的梁的一个方式。东西。对，它不仅仅是有利于社交吧，当然也是就是你如果对别人的文化了解的还行的话，你不能说是了解很多吧，你至少是有了解的话，那你对于你这个适应你新的环境肯定是大大有帮助的。对对。那以上就是我们之前准备的所有的工作，包括我们一些经历过的一些事情。对。那如果大家还有什么想了解的，或者是想补充的，对，甚至是说可能有一些疑问的地方，对，也可以去评论区多多的留言，我们也会积极的回复大家。就是方便大家获取信息。今天分享的这些准备工作内容呢，我们也会以中英缅3种语言文字的方式把它留在视频的下方。大家如果有需求的话，也可以去截图。是。对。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拜拜。